接下来第二则的新闻带您了解一则关于欧洲和美国在 3D 列印创新竞赛中的最新情况。根据欧洲专利局 EPO 的最新研究 ，3D 列印技术在过去10年中呈指数级增长。2013年至2020年期间 ，3D 列印技术的国际专利租 IPF 平均每年增长26.3%，这增长速度几乎是所有其他技术行业平均增长速度3.3%的8倍。研究结果显示，欧洲和美国在全球 3D 列印创新竞赛中处于领先地位。这2001年至2020年间所有 IPF 的近3%。具体而言，美国以39.8%的份额位居第一，欧洲以略低的32.9%的份额位居第二，紧随其后的是日本13.9%，中国3.7%和韩国3.1%。在欧洲，德国已成为感谢您收看 TCMIC 电力 CNC News。本集的 AI 语音由优声学进行合成并赞助播出。工业自动化正在不断的发展，如果您想要收听完整影片，请搜寻 TCMIC 关注我们的节目。祝您有个美好的一天，我们下次再见。